后段的后面折本段的这边，折本机啊，我们这边是也可以单独使用，也可以就是也可以连机使用。现在打开电源，有一个产量预置，可以设置产量。可以清零哈，清零要按三秒，按三秒才可以清零的。清零哈，参数设置，参数设置，来砍多时间，砍多时间，这样的差不多。这个出厂的时候设置好了哈，基本上是不会去动哈，然后调整画面，调整画面，这个推稳。要看那边，再看不出来了。这边是它推稳，手动推折本。那边也有按键啊，这个是显示屏触屏控制，那边也有按键控制，双功能哈。这边是手动推稳皮带的，手动动基本不动，对，这基本不动。这三个不用点。然后把这些参数调好就可以了。调好。这些数据参照这个里面的数据，好，然后按启动，启动啊，设置完了之后启动，启动，我们现在就是教怎么样去调这个本的，居中砍线居中，现在调这个居中，折本居中，这边是。刚才那边是触屏的，这边是手动的，手动折本，手动推本，手动折本，启动急停。气缸出来，然后本子跟这里没有。手动推本之后，它这个气缸的行程打到最里边，然后就调着那个砍刀的居中位，在线的最中间。这边有。两个感应器，左边一个，右边一个。这个感应器同时照在本子上的时候，它就会停机的。然后，这个感应器是线位感应器，就是说，本子照到这个光照到这个本子上，然后砍刀会下。现在是处于停，是调机状态，所以它是停的。我们现在已经是把这个行程打到最底。然后我们怎样看这个线的那个中是不是刀砍刀是不是在线的中心位置？我们要打开这个门板线里面，从这个缝隙里面去看那个砍刀的位置，砍刀在最中间，然后去对上面的一个线是否在。砍刀是否在那个缝线的最中间位置？如果是他们是在一条线上面，就说明他们是最好的。如果是有左偏移或者右偏移的话，就调节这边的这个推杆，调节这边推杆。这个是一台加宽的缝纫机，那个折本机，所以它有两个摇杆啊。这个正常情况是一个摇杆。标准机器是一个摇杆，右边这里也是一样的，也是有这个摇杆调节这个左右挡板的那个左右挡板的那个左前后左右。书本过这里面之后，下面的砍刀往上面砍，砍的时候我们要调这个滚轮，根据本子的不同厚度，我们要调这个滚轮和另外里面那一组滚轮的那个。空间间隙，然后呢，里面这组滚轮呢，里面和下面的滚轮它是固定的。那我们现在就只有挑外面这组滚轮。外面这个滚轮的话呢，是由这个地方这个部位，我们把这个是有弹簧和那个螺杆，把它拉得更紧，拉紧，它这个滚这个胶滚它就会把缝隙加大，然后把它松掉之后，弹簧就把它缝隙变小。松掉之后，弹簧的缝隙变小。每次在调节的时候，根据产品的不同的厚度，那就调节这个螺丝啊，让它这个弹簧去控制这个之间的间隙，左右之间要保持平衡，左边和右边要保持平衡。这一组部件是调节压本的那个压本的这个压实度，就是说，
出来之后它肯定是有点拱起来的，那调节这个这三组滚轮呢就可以让它压得更实，就不会拱起来，或者拱起来的那个幅度没有那么大，达到一个压实的作用。同样的原理也是一样的，就是说把这个往松了它就会压下去，拉紧它就会上来，也是跟那个胶滚那边的原理是一样的，靠这个弹簧的一个弹簧的工作，拉紧和放松调节它的间隙。下面那一组滚那个那那那一组三个滚轮它是固定位置不变的，在调节的时候也是一定要注意左右两边一定是要平行的，如果太松的话它这个本压出来的就是一个张开很大，如果是太紧的话它就表面会起褶皱会起皱纹，所以这个要根据产品的不同厚度去做调节。气到场的时候这个部位它是翻转过去的，翻转过去因为节省空间，然后呢这里的弹簧这个地方的弹簧就一定要扣在这个上面，当你打下来之后用这个这个杆子撑住它的脚之后，然后呢这个位置就要用那个弹簧把它固定住。